袭白色礼服仙气依旧，真的没想到女神周慧敏竟然已经出道30年了，也没有想过啊，30周年还有这个力气可以做一场比较 heavy 的舞台表演，不知道还有没有下一次的机会这样子，所以就希望可以尽情的投入。正式宣告明年1月要开出道30年演唱会。原来冻龄女神其实是香港歌唱比赛出身，1988年就出了首张个人同名唱片。郭富城、梁小无猜的模样让人勾起无数回忆，之后更陆续推出多首脍炙人口的歌曲。初流情的人是你，初流情的人是你，人转来转去，情伤心我大心，传真路往昔。人美歌甜，周氏情歌当时风靡港台，只不过后来嫁为人妇就渐渐淡出演艺圈。事隔30年，周慧敏不仅要罕见再开金嗓，甚至还要合体王心平、汤宝如，重现当年的美少女战士等经典，让歌迷一饱耳福。记者综合报道。